club 一二三四五六的集合地点。好像有耶、欸、我忘了扣背包了，我要扣紧背包，因为坐缆车前最要紧的是扣紧背包。你要看、啊好了，被教练先开。再见。啊，什么什么什么？这是谁啊？那个人在坐里面了吗？他没戴面罩，看起来就是不一样的。你觉得？哦，又要前后挪了，嘿，过了过了过了，变速盘没转过去，这样。
安全装置。他把那台拿走吗？回家了，那台不行，少一台了。专业专业，那上次王子那个叫不专业。哎，他们那时候没有把他退下来，不知道那个站有没有那个停机棚啊？看这个有没有 OK？ 这个，这是关键的地方。车站有点 不大行，那个转盘那个地方。这走。哎，为什么我觉得血已经是乱的了？我们有这么晚来吗？我现在眼睛看觉得很乱。看起来是滑过的痕迹，但还不是乱的。对，那只是滑过的样子。我虽然会大喷烟，但是我会把它喷到变一个血堆吗？是大家一起累积喷的，大家累积的。不过有那种 carving car 比较严重的，就刮的比较大。出口的地方好像没办法用那个机器弄，它要让出口会很顺的滑出来，不然大家都摔死了。不然初学者一有个上下差五公分，他就觉得我要摔死了的。欸，这个小痕迹是动物吗？会这样左弯又右弯的，是兔子轨迹吗？那是兔子脚啊，用蹦的、啊。很长哎、欸。昨天血不多，只有两公分。血值，那我们吃饭，哎、欸，吃饭就会路过、啊，吃饭再看。啊，所以，哎、欸，所以这个滑一下。这个，横着的。你说它跳跑出去了。不是跑出去，你不知道他从右往左还是右左往右，刚没注意，这里也有一条，很明显啊，很细长。这好像就比较不是用蹦的。好像就不要停了，早上停了两次、欸。哦，你说你在旁边拿东西的时候，我就说，哎、欸，怎这种没有动？接着说，哎、欸，上面有脚，那应该只是暂停。但是你看，一样是缆车，这个就没有挂脚脚。因为它没有高，我觉得会挂脚脚的都是去山顶的。是长度还是山顶？这次就只想着压鞋舌就好，压着滑，然后
两个人都比你差。他脚没有开。而且这次上面也不会有陷阱的，可以一直滑到这。比你想的更好哦，这个是面条雪加两公分的粉雪在上面，因为我看不到面条，就跟车顶积的那个差不多，两公分，漂亮的哦，就是又喷烟又，对它刮不平的。不会不平，真的真的，这个才没多少人弄，你以为很乱对不对？其实那个是烟，然后因为上面盖了两公分，所以你看不到面条，其实下面面条还很多。这里也是，你看这里是面条，然后你看不到面条，上面是烟，对，上面是粉雪。你的没拉到啊？不是啊，我两手不行。你下次再带好了。我就眼睛快瞎了。现在至少有这个盖子啊。嗯，又要拍一张。日的山顶蓝，先拍一张。哎、欸，你是朝这边啊？哎、欸，连龙之极都有压雪啊，下半部有压呢。
下去了。啊，有吗？有啊，我没看到呢。再来一次跳跳，这一次出全速冲过去，顺便把你拉过去。好，直走。速度有比他们快吗？好，可以了，可以，可以。不要杀，不要杀。不要顶，不要顶太后面，要往前着地，要往前。刚刚我录到、哦。为防万一起见，我先手动。切过去，那我每天下来都会吓到路人，我只能两次吓到路人。那你就要把360录到吓到他们的状况。我不要拿啦。那我拿好了。对啊。其实路人不知道上面有人在滑，而且上面的雪比较松，有点无声的出现，吓他们。我是看了很久才决定要下来，因为我第一次他刚从椅子下来，是的确被我吓到。但是重点是，我已经是看很久了。重点是你看很久，也许下面的人觉得你是不是不敢，然后他就很怕你撞到他。不是，我就在想这件事、啊。还是没有看到我。阿寿。
那等一下切过去那个你就可以拿出来了，今天能录就录，嗯，反正这种有压的红色你就拿着吧，还是要我抓着跟着你。小啾啾，嗯，刚这里有个洞，我在想说这会不会是他家。有这么简单就被找到吗？脚刚正的，你下来有够重的，咚这样掉下来。哦，你着地的那一瞬间，屁股有稍微往后，然后那一下就会有让人好像要摔死的感觉。着地的时候啊，还是要稍微前倾一点。不是啦，我跳了几次之后我悟出来的，就是往后会好像想摔，往前就不会。所以我是分享你我的经验。你哪有？你什么时候跳过？跳过啊，没有跳过。硬的我觉得你没有。哦，硬的没有，但是硬的你从来没有跳过。但是那个粉雪山坡的我就跳过。那种根本不叫跳，离地有没有5公分？有，有。这好，你说什么？下面好圆。对啊，这里都没有人来刮了。之前有些痕迹埋在下面，脚尖冰冰的。对，我也是。我那个鞋垫，它就是号称有个功能让你乱脚。他说它有那个铝箔反射层，哦，实际上没什么用。对，你有用贵贵鞋垫。那也不算很贵，但是4000还6000，有点贵。但是你想想看啊，就是平常最便宜的那种是百元商店，故意卖很便宜，然后就要卖你鞋垫。但是那个鞋垫也没有赚多少钱，而且他还帮我割好什么那些的。我想一想，他卖你当然要帮你割好。对啊，但是你那一样的鞋垫，如果你自己去买，还要自己割。你觉得有很舒服吗？有鞋垫？其实感觉不出来。然后我就在 internet 上就看到有人就讲说鞋垫讲求的是一种玄学，因为它的功能，你要说真有没有，那有点胡乱。他说帮助更加帮助你平衡，更贴合你的脚型，那你可以做出更高级的动作。依我见，就是高级的动作做不出来的话，这样的鞋垫也是做不出来的。本来就做不出来的话，你是说在下车就要拿棒子？可以，你也可以接过去之后再拿。就把风景录一录啊。好，那就一开始就拿。但是，那这个我不知道，我今天现在滑行不行，会不会怕？不然就我拿，我跟在你后面滑。不然的话，有个下巴，你看这个坡度分布是这样。右半边比较。你可以做两次切，再真正滑。没有啦。那就我拿，我跟在你后面。你不觉得我跟在你后面那个棒棒就一直对着你吗？那个 GoPro 的影片我还没有 po， 我只是在想，好像有点普通。就是有一根棒棒的 GoPro。先到太阳下，就跟我们早上开始滑这里的状况差不多，没有很多的。要先拿到。嗯。
哦，脚顶暖了。我觉得我的脚顶的冷热是取决于有没有被太阳晒。我现在脚顶好暖啊，很暖很暖，热乎热乎。那我把暖气拿回来去，先报警。不要了，不用了。我是说没有急着要去，可以去下午，去过其他的再说。那边远山也蛮漂亮的呢。好了吗？我看一下。看不清楚，头朝上，看不到，但是它有98%，所以应该不错。那是用听的吧？但是它可能不是那个非不是100%。我还是觉得很低吧。我看得见都下雨，然后不是100%的话，我觉得大概只有形状，但是雪堆的感觉就不大行了。我觉得还好啦，应该说你觉得里面还能录多少，会不会影响到今天就录不完了？那就没差。等一下，你等我一下啊，我先把棒棒拿好，你先抓住。我拿好了。说是不是没压？这样没压什么？有压啦，继续走。对，太多人刮过了。
关好了，关好了。你先等一下，那我刚刚录的又不见了，你摔倒的不知道会不会烂掉。 它档案会在，但是有可能读不出影像。但是我觉得依照逻辑来讲，那应该是要能救得回来的，因为 它只有那个 index 最后要写入没写好还是什么的，但是过程当中应该是正常。我记得以前好像曾经花过精神去救过一次，真的太亮，好吧，还是带起来好了，下次再带的话推不动。先等一下，先拍照，先录影。
不用吗？我已经拍好了。如果是掉前面，就一路滚下去了。那里好多人哦，一整串的。要往左切，很深哦，板子转往下，我是说我把整片雪弄掉。你是说你要制造雪崩吗？好啊，卡太深了，对啊，好了，我把它关起来了。摔得完全那个，就是很松啊，完全
完全就没有什么感觉。你不用往这边下，你就先在那里停一下。你现在这个放在哪里？啊？在左手，已经沾了血了。本来就有沾到啊，还要再关电源吧？我先拿起来给你。拿不到吧？拿不到啊。摔下去的样子，有啊，而且我铲了一堆雪，这样喷起来的样子。就卡一声，就那个板就卡住了，力道不行啊，不够松。我没有要起来，我要先把这个解掉。我把路关掉，我没有把电关掉。我在制造地基啊，这里太松了。哎，你也很危险呢。为什么？你这样怎么转？这里没办法转弯啊。我在想办法。你要倒退路到那边去。嗯，可以啊，丢下来没关系。好的，现在啾啾就变成救援队。我的板子都不用上去捡，这样。那么什么？昨天比较扎实。今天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讲。哎，太阳没了。好了，
好了，现在是你有问题。我把会转头啊。好，那我先哦。这边会卡住吧？我先哦。哦，好，太深太深。又掉了。你又被绊倒了是不是？没有，这是这个板又掉了。现在它的力道不够我用了。对啊。哎，你看我会很慢，超级慢的下来。这就侧降啊。又左脚又拖板啊，又拖啦，没事，现在又这边撞到跟这边撞到，哦，好烦哦，不能做激烈的动作，不然左脚都会拖掉。激烈就是，好了，啊。就很怪啊。右手有一点小拉到，不到伤，但是会不大想动它这样。因为你那是硬地板，你摔下去就是硬地板。不过力道是这样平平的出去，所以主要是这样子卡一下这样。是坏掉，你这是结一块冰还是坏掉？这里要拍的。我拍了几下。哦，好难哦，拍一张好了。但是他们的棒棒也太长了吧，往这边拍就拍到那四个人这样，他们要走了。好吧，今天不能用激烈的前进法。
两次了。咚。嗯，这里怎么凉凉的？哎，好，你在录吗？我看到了，翘得可开了。好了，好，受不了，受不了。那这里要不要换你拿棒棒啊？要拿哦。下半步是压雪的，还是从这里开始？然后你可以拿得很，你可以滑得超慢，因为这个出发点后面有那一个。缓慢一点，缓慢一点。嗯，再录一次。
是那里就是东山解放路口。这里风景也很好。我路过了。啊？哦，你说拿棒棒吗？你拿，我不拿了。我要开始练棒棒的动作。对啊，你拿就好了。慢点，好，慢点。滑慢点，滑慢点，前面开始比较陡了。今天好像比较粉了。
要继续吗？可以啊。可以啊。你去啊去啊，我就要走了。松松的，走吧。要滑去滑红色那一边。大了大了，走半边，走半边。这里，这里，哦，哎，你收了？不是，我想要打那灯牌。哦，好。我怕一个太长。要的话再开始。嗯。我可以拿着它滑了。可以，不过看起来已经乱掉了。我就要龟速哦。好，越慢越好。我龟速你 OK 吗 ？OK 啊。我可能不跟你了。哦，哎呀，因为你的龟速有时候也滑太大了。脚很酸，脚很酸。没有，没有在跟你啊，我在用小转，但是练习小转那边磕一直在倒倒倒，我觉得我姿势应该是跑掉了。我现在用的是我上那个接近上个雪季或者是去年的滑法，是怎么了？然后就是脚底很酸。为什么要回到那个？不知道，可能是雪况的差别吧，或者是雪质的差别。哎呦，可也有可能是雪质的差别，我觉得。总之滑得很酸啊，很累很累。等我笑一下哈。嗯。有路到松井了吧？有吧，有吧。应该是雪质不一样，我觉得。我突然间觉得我前几天的是不是不是我的真技术，是因为太粉了，所以我以为我好像会了。我一直想加强，就是说在任何状况下不要太累的滑下来，轻松的滑下来，结果还是没学会。那个啊，那就是我们怀疑为什么立这一根棒棒，然后又没缆车，只有棒棒。
上面也有号码，上面是9号。车消掉了吗？那他说缆车不是下面好像也有一个缆车站呢、欸。对，但他不是说缆车容易修，现在缆车废了吗？对啊，以前新野更大，地图上看得到。哎、欸、啊，那这样就会滑那个过桥的那个路吗？哦，不，这个是那个绿色餐厅前的路。哎、欸，对啊。现在哦。有要趁好天，赶快冲去。好啊，那去龙门石去了吧。对对对，是要去那边拍一拍。好啊，好啊。动不了。是啊，它有保留速度，而且它走在面条这边。哎、欸，他也动不了了，上坡了，上坡了。其实要滑哪里？不都滑啊，就把风景拍一拍。这实在是天气太好了，哈、啊，难得这样子。嗯哼哼哼。难得这样子，要这时候就要拍照。怎么回事？你有要拍照啊？也有啊。我靠，手机照不住。
我就抓手机的姿势不对，没什么手法。我已经在这边。喝水的，喝水的。是啊。没有。在这里。前面有。前面这里。对，喝水的。前面，前面。直走。不是山猪。咚咚咚咚！我这如果下来捡，就会掉下去。嗯？就下来捡，就会掉下去。好像很虚，这边的雪好像很虚。唉，哎，有。有动物故意走在雪板滑过的路上，因为那里把它压死，觉得比较好走。可是那小脚好小哦。嗯哦。就是小小的两个。你看它很晃，那网子怎么过？照过夫，它的身高就这么高。这个一直到这。嗯。要好运。今天午餐要吃什么？难道叉烧饭？可能哦。那我就叉烧饭。你现在还不饿对不对？我也还不饿。叉烧饭跟一个鲷鱼烧好了。哦，两个叉烧饭，一个鲷鱼烧。你不要？嗯，考虑一下。你来一只别的口，你另外一个口味的红豆，我可以帮你换一半。够慢的，够慢的。嗯，我一定是上半身不够下潜，刚刚都做不出来。怎样啊？你在反击？刹车啊！我说要用小转滑，但是我现在小转滑，我好像没有真的小转滑，我一直在脚好像离得很开，然后在那边刮，然后刮是它这样。要不要叫我帮你开啊？啊？你要不要滑？我帮你开车。我知道我完全没做好、啊。你是说要我看看我不对的时候是什么这样样子吗？但是我已经知道已经不对了。举个例子，例如说，我觉得那是这样抛起来的。真的是抛起来，因为那里大多数的人没有。都是往正中间滑，所以正中间就凹下去了，并且被压死一点。边边就是比较没有人去弄的雪，而且疑似有馒头，轨迹没有统一的馒头。这里也是啊，这样有点好像被人造成说。原来雪到了三分之一才可以滑，然后左右隆起来就不大敢滑这样。
我觉得那个锁好雪板，机关那么多，容易坏也是自然的。嗯，快快快！这里有要拿吗？啊？这里很平，但是可以拿，因为你对着掏啊。你是说我要待会一次从上面撸下？哦，好，也有道理。那就走这个从上往下，那就做掏阿姨是会走右边啊。自信心已经要消掉一半了。挖工哦，挖工，我的姿势应该不会好看。昨天的姿势可能还不错，今天的姿势不好，滑的时候就感觉到了。为什么？我不知道为什么，可能因为摔了一下，身体自然后摇，就觉得刹车力很弱。觉得那个就是，我后来想了一想，两次都是一样的原因，都是我自己脚用力去往前，就等于有点自己把它反脱掉那种感觉，而且都是左脚，都太过往前。对对对，那表示用力的时机不对。对啊，我现在觉得那个单板很慢很慢的往下推的学习过程当中，唯一会对人造成的阻碍就是大腿没力了。真的是要滑多了滑久了，大腿的力道才起来。所以到底是身体不习惯，还是肌力还不够，这两件事不知道各占多少百分比。两件事情加起来就是注定了第一天要一直摔。
像有耶、欸、花光下面为什么哎呀为什么不一样不知道啊为什么不一样蓝色的蓝就该压哦你这样讲也对看它压到哪里为止因为下的地方一定没有压应该是这个绿线之后看起来吓人，实际上切进来就没事。只是今天好像退了一点，哎呦！
重心调回来。不够前倾。前倾以后，前倾以后刹车力，刹车力又回来了，所以跟在你后面，我就跟着。就是从绿线再到化工那一段。好，换你。换我录吗？换你，还是由你拿掉？我就换我。我跟你说，下午绿都是我在拿。你说要我拿吗？你要不要拿？不想拿，今天不想拿了。不想拿了，摔倒了，没力。我不敢说，我拿就走了。没事就没事的，是吧？钱再拿出来，好啊。你想要录就绿线也要录吗？录不录？好像有点浪费记忆体，就是。对啊。好啊。化工就是这里吗？对啊。那化工在那个绿线转角那时候拿出来，你也不对。总之哦，我们现在下工的方式就是直接切下去。因为那样子看起来才知道说，那个看起来很可怕，但是实际可以切下来。但是你如果是从上面往前弄的话，什么都看不出来。你知道我说的意思吗？比如说还是要从斜的进来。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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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斜的，然后一看就是这里有一个那个啊，结果就咻就下来了。以前我们就觉得哦好恐怖哦这样，但是现在我们知道这个不恐怖，反而很安全。不要去两次北海道。对，他觉得，而且北海道冬天又贵。所以他就想说，那就来去志贺。比如说，志贺好吃。但是我说的所谓的好吃，也就是到志贺饭店的那两个很好吃。这样一讲，志贺哦，那就是排一月。一月一月二月中，对对对，然后那个时候除非运气也不好，然后看他要抓几天，之后抓到七天没问题吧？那虽如果虽有两天什么太热太硬什么的，总该会骗到一两天有粉很粉的吧？而且哈、哦，我现在就很推一只赖，就住一只赖，你就住一只赖就好，就住那一间就好了。不要住王子，看价钱，看王子那时候有没有什么优惠。因为而且王子老实说他就不是合适了、然后一直在那个、因为他有那么长沙发，所以我们东西是够放的、对啊，但是如果是一家子四个人住那个合适应该刚好，还是他们已经到了需要两间的年龄了？没有，挤得下当然就一间啊，省钱啊。对啊，我有点忘了，合适是说我们这次我有点忘了，我们这次我这做的蛮烂的嘞，没有很好嘞，是没有很好啊，但是但是就是那个 level 啊，就是对得起那个价钱的 level， 还包了晚餐，但是那个晚餐好像也没有多厉害，就是只是方便，只是吃个方便，吃得饱，还要削苹果，有点麻烦，这是要带削皮刀去，对对对，就我们带就好了。对啊，我带就好了。如果当我带自己，他的也没有什么好用。为什么呀？
而且我们是新干线不用上飞机，是新干线不用上飞机，带刀子啊什么的就没什么事。那只有一个问题，就是他要跟哪边借雪具，我们没有哪一边的雪具好或不好的资讯，那不就被逼的要跟那个旅馆租了吗？还是要跟一，这个我就不知道了，我觉得这是个问题。旅馆的还要走回来，对不对？对啊，还哦。跟旅馆住的话是没有什么大问题的、啊。我要查一下雪具，我雪具还是。但是就是不知道雪旅馆的租起来品质怎样。哎，也很好，我拿个雪具在用。感觉不会很好这样。你说哪里要哪里？转弯，转弯以后。这里的雪喷还蛮多的，
有像血染一口肿的时候啊，不知道它会见效啊，覆盖或者。哎、啊，他到那注意，他有说他有监视器吗？他没写啊。他说血厂不负责的。